大门，就让它的主人健康，它自己也会获得自由。曼朵拉做了这么多承诺，如果他真的一统天下，希望他能遵守。喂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别傻看着。啰嗦。叶罗丽魔法，狂风兽。只要他们出手帮忙，就撕碎他。女王让我提醒你，别忘了他的警告。要是想在人类世界待着，就老实点，不然连你和你的主人一起消失。叶罗丽战士都不在，没人帮你了。哎呀，丑死了，好恶心啊！我讨厌怪兽。变成娃娃，我不是曼多拉的对手，不能让他有危险。动不动就变出怪兽吓唬人。